什么是输，什么是赢，袂沾拼一定输定。什么是有，什么是命，打拼草头啊也会出名。暂时的成功免大声，也不知输赢。金色的爱情也会让人惊，啊免悲伤，啊免着惊，最后才知输赢。什么是输，什么是赢，要沾拼一定输定。什么是有，什么是命，打拼草头啊也会出名。暂时的成功免大声，也不知输。各位亲爱的阿宏，无所不谈，咱这网友观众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如果到咱这个阿宏无所不谈第二个这个单元吼，来，咱现场电话台北空二二九七七七一三八，现场电话台北空二二九七七七一三八。那么咱这个电话依然是和董树林定称的这个电话，台北空二二九七七七一三八。来，咱来看社会新闻吼。那这个多普电玩集团案，那么警分局长曾定凯今日移送北检啊来复审，这是中国时报台北报道。台北地检署侦办张公元多普电玩集团案，出现重大的这个进展啊。检调怀疑现任中和离婚局分局长曾定凯，那么在新北市淡水分局临来的时阵，就涉嫌到这个包庇多破，昨以包庇多破罪罪嫌约谈告案吼讨押啊来侦讯，检调侦办本案陆续收押。有真侪名的这个警官，吼、哦，啊，甲媒体记者、调查局的这个官员，曾定凯成为首位啊来卷入这个案的这个三线一线高阶的这个警官，将伊今日移送北检啊来复审。那么检调第一讲呢？张公元前年起在淡水经营到这个京桥电玩店，曾经关门又搁开业了。当时淡水分局长就是现任中和离婚局的这个局长曾定凯，而张公元透过联合报吼、哦，这个考生，这个凹了吼。哦这个自由时报黄基豪两个记者按月啊来行贿淡水原警数万块，无排除啊，那么汇款上缴甲这个曾定凯专案持续向上啊来延烧了。曾定凯曾经任刑事局的这个队长。后来升任新北市淡水分局的这个分局长，现任担任新北市中和离婚局的这个分局长，是境界看好的这个名利之星啊！哦，今日电玩收费弊案，震撼境
改了。我咧讲，什么禁韩？用我？爱那遐歹运，啊叫杀掉。哦，对不对？就是安尼啦。安那遐歹运叫杀掉。哦，就是安尼啦。啊，你来看。境界吼，贪污包庇的啦，足济啦，是无去抓到啦，尔啦，吼，会使讲真济啦。好啦，即件即个电话的时阵啊，吼，也有关到涉嫌到即个记者吼，报社即个记者啦，吼。啊，甲个孙安尼啊，当即个啥物啊？调查局个啦，哦，伊个即个调查局个毋知是啥物员啦，吼、哦。啊，当然啦、啊，都甲你讲哦，都归去啦，政府吼、哦。你都拢开放啦，对不对啦？啊，集中管理啦，是不是安尼？那个安尼，伊这警察都袂贪啊嘛，对不对啦？啊，啊是讲你袂贪哦，有人爱贪的人，啊伊嘛是哦，看到生意人哦，较早即嘛较少啊，较早生意人哦，伊就甲你找麻烦呢，对不对啦？哦，啊你都要进贡啊，逐个月拢要进贡啊，吼、哦，什么八月十五啦，一年三节拢一定爱就对了，啊。后来咱这个电话案，咱就讲到这，哦，那么到这结束，期待下一回。讲这个网络，讲这个时间，讲这个时光，阿红，无所不谈，再见，拜拜。